当海洋相遇，台河跨海艺术交流特点是台南400海里活动的重要亮点之一。为市民带来全新的艺术体验甲文化感受，不仅会当带动台南城市的发展、文化演进以及全球化活动，更是回应台南具有多元观点以及文化多样性的历史特点。市长杨伟特表示，400年前台湾甲荷兰至今已经无缓升移。在这个展览当中，会当看到台湾甲荷兰在大航海时代双方的文化演进。400年前的荷兰，400年前的台湾，经过了多少呼唤新颖能够到现在，我们要看这个过去，这个台湾300年的时候，台南300年的时候，我们都还没有出生；台南500年的时候，我们都不在。所以在这个历史的里程碑，我们为后世留下什么？那从过去我们的祖先一步一脚印走过来，那他们留下了什么？在这个展览里面，我们跟荷兰互相在大航海时代的一个殖民这个政策的一个这个笼罩之下，激荡出什么样的火花？那谢谢各位艺术家的一个呈现。我们也希望更多的台南市民朋友们，以及来台南的好朋友们，能够来这边做深入的探讨以及体验。这次展览邀请到荷兰以及台南在地总共6位艺术家，以历史人文、建筑、巨大空间、科技发展甲自然生态等多个展名为出发点，创造出6组艺术装置展件。策展人陈明慧教授表示，借由当代艺术创作形式，显示及呈现台南在过去400年之间的转变，借由艺术的力量，促进台南甲世界文化对话甲理解，打造一个开放、多元而且具有创意的艺术平台基地，启动出更深层次思考甲共鸣。记者张锡维采访报道。